谢大夫，我咳嗽，你干啥给我开泻药？药吃了吗？吃了。那你还咳嗽吗？那我还敢咳嗽吗？那我还敢咳嗽吗？扶起来！你干啥去？换裤子。下周我们公司举办一个亲子类的团建啊，你俩给我想一个既紧张又刺激的活动啊！什么我？亲子鉴定，亲子鉴定。谢大夫，快！什么情况？我把1块钱硬币吞肚子里了。什么时候事情1个月之前。一定是有点毛病。那你咋现在才来呢？我这么着急慌了，我才来的嘛。尽快通知家属准备手术。不行啊，谢大夫，不能告诉我媳妇儿，让她知道我藏私房钱，我打死我了。是不是垃圾？你告诉你做了什么啊？老板您好，又是搞推销的是不？滚蛋！那我现在先滚出去，一会儿我再滚回来。滚！老板你好，我又滚回来了。来这边坐。刚才实在不好意思，如果我们公司的员工人人都有你这种精神，我们公司早就发达了。今天不管你卖什么，我都买一套。我跌跌撞撞奔向你。老板，我是卖骨灰。卖骨灰？我们那个骨灰盒吧，别呀，自己乱用，你这骨灰。请问还有人吗？没有，没有。无情。坐。谢谢啊，谢谢啊。面对疾风。有女朋友吗？没有。加班吧，反正你也没有人陪。 Hello。加班吧。我昨天找了个女朋友。那你以后也不用花时间找了。加班吧。咦，他妈了个逼！你今天有没有对象啊？有还是没有？你有没有心里没数吗？啊，那没有。好好加班啊！小张，这是你的奖金。我一板凳子拍死你，信不信？迟到了，因为啥？地铁堵车。地铁堵车，玩呢？你信不信我早晚开的？那我以后中午来。哥抬抬脚，扫地。哼，哎，想当年呢，我也是刚高考完出来打，看到你就仿佛看到了当时的我自己。哥，你当年也是女的。是女的。东哥，喝奶茶不？可以啊。那我一起点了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东哥请大家喝奶茶。随便点啊，来来，随便点，随便点，多点点。谢谢东哥。不客气，你的电话。我冇得救啦，救唔到啦。服务员的，你家这大米也太硬，我嚼都嚼不动，把你家老板给我喊来。先生，你嚼不动，把我们老板喊来，他也嚼不动啊。你是老板？对呀。你家这服务员都有毛病。你生病了，走，我带你去医院。饭，我饭咋办呢？那是你饭重要，还是我病重要？饭重要，还是病重要？开门了，开门！来了。我是你隔壁邻居啊！你这大晚上的屋凹墙角干啥呀？让人睡觉了？不好意思，打扰您休息了。我练歌呢。就这样。你是不是天天晚上半夜订那个烧烤？瞅我这1个月啊，跟着你订外卖，瞅我这胖的，全是荤油。我以后早点订。那个，还有什么事儿吗？干什么？他是不是喜欢我？要你微信呢？订烧烤那个电话多少？我想太多。